梅季台风刚好遇到在彰化妈祖联合绕境，信徒认为行程不能终止，因此纵使在15级的强风当中，300人还是迎妈祖不断绕境，但是几乎要被吹翻了。风有多大，看这些人就知道。 哨脚队站都站不稳，根本无法吹下去。拿着风调雨顺牌子的工作人员也是被吹得乱七八糟。这是彰化妈祖联合绕境活动，习俗说妈祖是雨水妈，绕境时总是会下点雨，但这一次不是小雨，是狂风暴雨。风真的很大哦，轿子都没有下来，只有来这边吃饭而已，因为台风太大了。 工作人员加上信徒超过300人，所有人穿着雨衣绕境，行进间还遇到风雨最强的时候，真的是搏命演出。人行出去就是要飞出去啊！行进当中吼，有些路人都有被风吹倒啦，还有看板跌下来，几乎是冒着生命危险在迎妈祖。信徒虔诚没有因此作罢，但不少人忍不住抱怨，主办单位彰化县政府是拿大家的性命开玩笑吗？我感觉讲。 这非常唔对啦吼。不过县府说没有改行程，是跋杯经过妈祖同意的。妈祖也决定说要照原定的计划这样子。这些绕境信徒还有志工，90%以上都是阿公阿嬷，有人被强风吹倒，有人差点被招牌砸到，县府却坚持绕境。遇到这种可以把人吹倒的超强大风，万一出事谁来负责？记者谢忠义彰化报道。